道的全世色来喽，今年是口红界的新元年吧。现在新出的口红居然在用护肤的思路做产品了，不仅能兼顾好妆效护唇，还能让你的嘴巴越涂越痒，越涂越润。完美日记，你真的是一支口红打三份工，一共有10个颜色呢，赶紧来看看。我上次发的703真的毫不夸张，闭眼选一支不出错的，那就是它了。它是掺了点粉调的肉桂色，日常百搭之外还带了一丝丝贵气感，就是那种知性贵美人的感觉。唇周会发乌，跟深唇的姐妹可以看看这支，就它会在一定程度上中和你唇周的暗沉，上嘴的感觉真的很妙，很好看。707一眼富贵花的颜色，小千金感扑面而来，这种浓郁的红棕石榴汁真的很抬气色，红润又带光泽的嘴巴就真的是那种被富养的感觉。而且它在嘴上的这个柔光感真的是让人有点移不开眼，就是那种没有攻击性的，但是又能紧紧的抓住你的眼睛，感觉它生来就是得到了很多人的爱。701白桃乌龙奶茶色，日常好气色的感觉，很适合冬天素颜涂，带妆涂更美。浅唇涂这支会很漂亮，就是那种清纯小白花即视感，深唇你完全可以把它当做精华唇膏随身带着都可以。702很像那种早秋韩系滤镜里的颜色，这种奶油柿子色，这支真的很适合卷个韩系小卷，然后戴个贝雷帽，就很有小感觉。704我冬天最爱涂的颜色就是这种莓果色，这支会偏冷调一些，整体就是冷艳感十足，橄榄皮涂起来会很显白。705山楂红，它会带点橘调，就更有高级感，是那种法式风情的感觉，很适合浓颜气质型美女涂。706铁锈桃涂色，我感觉好久没有涂这种颜色了，秋冬味真的很足，很搭那些驼色呀棕色的衣服。708这支的调色会有点特别，它是带点慵懒松弛感的一个九字玫瑰色，也蛮适合日常通勤的。709喜欢涂色系的可以试试这支，它是那种琥珀茶棕调的土咖色，复古文艺感很浓。710薄涂是土咖调，就是高冷孤傲的感觉，厚涂的话多点深桥感，就贼拉高级。以前从来没试过，试完十支口红嘴巴状态依旧是这么软嫩不干不疼的，能感觉到它里面的唇部仿生膜是真的在呵护女孩子的脆弱唇，只要涂上就有那种一直在给嘴巴输送养分的感觉，就真的做到了一边涂口红一边养唇。